好，我们继续开会，接着请简东明委员质询。主席、与会人员啊、有请部长，请贺陈部长、谢局长。好，简委员好。简委员好。部长您好。台湾是一个非常美丽的宝岛，是。它具有观光的这一个相当大的潜力，我们也不会否定观光局最近几年来的努力。但是还是有很多这个努力的空间了哈。是。刚刚从早上到现在，我想我们委员也提出了很多宝贵的意见，因为毕竟台湾假如说把这个观光各方面的条件能够做一个开发的话，就像部长刚才所提到的，你说我看你是相当乐观呐。对我们现在目前的状况。虽然很多人是非常担忧，但是看到部长刚才从头到尾的这个答询哈，看到你是充满信心。谢谢。你也刚才也提到说，人数不重要，你强调的是产值。是。但是这一点我有一点不了解哈，那个部长你认为这个人数不重要，要强调这个产值的问题。你的构想是怎么样？是不是能够重点说明一下？首先并不是说人数完全不重要，只是不应该把它当成是唯一最重要的指标。那讲到产值呢，也就是表示说，其实应该是让人来台湾，他停留的时间跟他消费的能力能够提升。那这样的基本上就是在检验我们自己的。刚刚您提到的，台湾是一个美丽的宝岛，我们这个美丽是不是大家真正都同意，真正都能够感受到？这个品质的深化才是我们现在要努力的地方。那品质要深化，一定是用几条路来做。第一个就是他还没到台湾以前，他开始的对于我们的这些网站啊、资讯啊这些东西，我们要让他尽量做好，而且不是用官方的网站而已，还要辅导很多的在地有特色的，包括像东部地区很多有特色，但是他可能目前没有外语，财力不够，没有办法把他的网站做得那么好，我们就来帮助他。那第二是在他的整个安排里面，不管是透过旅行社还是透过他的这一些所谓网络上面的一些自助旅行，这些上面我们应该让他们变成说，他在处理事情的时候，他不至于被骗，或者纠纷有发生纠纷的时候投告无门。像这些事情都是在让人家觉得说台湾是美丽，而且来了不会担心，那这样的事情才会吸引他们来。进一步当然就是我们的产品不管是这一些流程啊，或者是我们的一些价格的安排啦，或者是我们对于在地上面的一些帮他变成串成游程以后，他所得到的整体的这个满足感呢，这些东西通通都是他来到这边以后，我们让他这个产品让他能够真正深化到他的心里去。这些都要前提，最后一句话就是我们要尽量的让地方上面乐于而且有资源去支援去发挥他的特色，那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我们这个让他停留的这种满足感更增加了。部长谢谢你了哈。实际上产值哈，是真的是有它的重要性。是你产值就是你这个观光能够吸引人的地方在哪里，把它开发出来。是的是的，人自然而然就会来。是说得好。但是一般全世界观光地区大概大家比较的大概都以人数为主了。这个地区今天来的观光客到底有多少，大概都是这样。委员，这个确实大家会提这个，可是现在越来越多紧接着提的就是他的 GDP 的贡献。那个部长，我是认同你的看法，因为你们闽南一句话假和道修博嘛，是你做得好，人家自然而然为我们宣传嘛。是人就来了嘛。是再请教部长一个问题哈，你们因为陆客现在目前从一月份开始哈，我们就拿今年做一个数字的一个比较了哈。是一月份大概有28万多人现在五月份减少到剩下7万，你说有没有影响？
是有影响，不过这个好像有些它是累积的，是吧？我记得他们应该是它是渐那个逐渐减少。公务员报告，事实上现在比较有那个下降幅度比较大的是这个观光团的部分，但是自由行的部分还是平盘。对，刚才那个部长也一再提到啊，你们这一次啊，整个政府的计划是南向，你们这次到秘鲁啊，参加这个啊观光部长的会议啊，你们也跟了一些啊东南亚的国家哈、啊、来做这样的接触啊，我想这个南向贩卖的这个政策啊，你们虽然有这样的规划啊，有这样的那种动向是啊，其实你们应该也有啊预定的目标，预定的目标到哪里是啊，什么时候啊，结果怎么样啊，是不是说明一下？坦白说，配合新南向政策啊，大方向当然是包括像到印尼啦、马来西亚这些。那么，但是我们眼前大概先比较首先接触比较有把握的，先是像泰国、菲律宾。但是接下来我们就要往这个印尼和马来西亚整体去做这个来突破。那么，印尼和马来西亚他们那些共同特色呢，就是穆斯林文化上面的尊重以及这个友好上面的安排了。那这些地方我们就要配合新南向政策里面，除了是外交上的一些安排以外，也是关于我们在这个开放外语一些这个导游上面的一些努力，我们还要继续来。他部长，因为这是你们的整个计划的构想了哈，我现在所问的重点就是说，你们一定什么时候会看到怎么样的成果？有没有预定怎么样的时间当中你们会做出怎么样的这种成果？我们不能光空谈啊。对，我知道。可是这里面一个蛮重要的是，比较是超支于互动了、啊、就是关于这个签证的减免，那这个部分是互动的了。那这个上面我们比较没有办法单方面来做一个时程表的规划。所以目前你们等于是就是还没有一个定一个到什么样的时段你们会有什么样的成果，现在还没有。应该从数字上来讲是确实是还没有，只有这个。在这个步伐上面来做一些调整。对，我们现在就基于这样的状况，我们真的是蛮担忧的了，因为现在目前整个台湾这个观光事业的发展，在最近陆客观光团这么多的这个大批的到台湾来最近又这样的状况之后呢可能会有一些行业哈，包括我们这个游览车业可能会崩盘。这样都会崩盘。报委员，其实我们的了解，刚刚您提到的，虽然在数量上面我们不敢讲说未来目标，可是以眼前这一些相邻国家我们争取的情形，他们成长的这个速度其实不会造成您担心的崩盘了。他这些成长速度相当程度可以弥补或者是调整我们现在单一一个客源的状况。希望能够按照部长那种看法了哈。你刚才也提到说可能是小冬天是不是大冬天呢、是这小冬天在我们所有观光事业来讲，所有的这个在从事这个行业的话听部长这样讲可能会得到一些安慰的哈。但是我们要具体的成果要尽快能够做出来。一定。另外我刚才提到设施的问题，真的台湾尤其原住民地区开发观光事业目前是既有它的吸引力了，但是它的环境做的应该是不是很切实。是哪一个在最近那个三地门乡琉璃珠吊桥琉璃珠吊，你看有好的设施就自然而然就有观光客每天那个观光客都非常多因为八八水灾，我们在雾台这个地方那个伊拉桥被冲断了现在我们重新盖了一个古川大桥，台湾的第一高桥，现在那一段路都变成赛车，所以我们直接就可以了解到说，这个观光跟我们直接的这种设施跟我们所做的这些建设有直接非常大的一个关系。是，像兰屿这个地方是一个比较特殊的一个地点他们一年现在目前也有超过十万的观光客，这十万的观光客当中不包，可能应该是不包含陆客了，应该那个都是我们国内的一个观光客。但是现在也是造成了很多的问题，比方说我们民航局
啊，民航局这个啊班机的不那个啊飞机的形式的问题啊，本来你们已经做出承诺了，现在都跳票，没有人再提了啊。交通方面的问题，本来我们也是政委说啊，应该会改善啊，飞那个比较大型的飞机，啊，这是你们承诺的，好像去年就开始，现在已经五月了，看不到，啊，现在啊，到底飞机有没有把它啊更新啊，或是买新的飞机啊？那安全上的问题到底都有没有做？啊，是不是我们请局长说明一下？是不是跟委员说明了？我想去年是因为全球通那时候他要筹设的时候，他要规划就是要引进那个 ATR-42的飞机嘛，后来全球通因为它整个时间上来不及，那个资格已经被取消了。现在是德安它还会引进四架新的加拿大的那个 -6 的飞机。那个机量引进了没有？六月已经有一架在台东机场，后续就是陆陆续续。所以借这机会顺便跟我们这个交通部啊，有任何的这个计划跟规划还没有完成之前，或是没有办法确定之前，真的不要乱宣布，不要乱承诺了。像这个你们都已经承诺，所以绝对 保证没有问题，后来不要发生这样的状况。对兰里来讲是影响蛮大的。像兰里游客一到那边最起码都是两三天。我们也是一再强调这个民宿的问题，民宿的问题。不晓得那个局长你们上一次也提过说，在原住民地区部落应该这个传统民宿现在合法的很少，应该要定出一个审定的另外一个标准，有没有在做？跟委员报，因为这个部落地方的民宿最大的问题，一个是地权，一个是地用的问题了。那为了克服这个问题，我们在民宿这个管理办法里面已经做了部分的修正，那我们也找这个原民会跟内政部来讨论。我想在六月底之前，应该会有一个初步的一个方案。因为我们刚才也是一再强调你有好的设施再搭配你好山好水，再加上你这个这个特殊的文化再加上你的产业，这样的结合的过程当中，才会吸引更多的观光客。才能够符合部长你所提到的这个强调这个产值的问题。是。所以在设施方面，我想请我们观光局包括我们交通部能够积极重视。是。好，谢委员，我们来努力。谢委员。我们接着请孔文吉委员咨询。主席，可不可以请部长跟公安局局长？请贺成部长，谢局长。那个贺部长哈，委员好。因为今天是第一次咨询你了哈。是。那我想就因为我只有六分钟的时间。没有，您请。因为我不是本委员会的委员嘛，那我就直接切入重点哈。是，请说。第一个就是那个您之前宣布说苏花改啊。您认为？东澳到南澳段那一段路啊，是，那您之间说是说就可以不用做了是吗？还是我没有对个案说这样，我只有说我们对于这个工作，它原来还没有产生合约的话，我们一定要来审慎的评估。那这个工作现在还没有看到相关的这一个可行性的调查资料，所以我还并没有真正去了解这个个案。但是你有没有深入了解一下说那一段那个土地都已经征收了，那有很多是原住民保留地啊。那如果不做的话，那个土地那个要怎么办？怎么处理？我的了解，他现在大家在有一部分人倡议的是，穿隧道嘛，所以其实跟现在这个征收土地这件事情，好像我还没有真正了解那个有什么冲突没有。但是稍微了解一下哈，我们再来马上再来跟我。因为那个南澳到和平段那个部分苏花改那个部分发生了很多劳资的纠纷呐。是是是是。还有这个。这个包商跑掉，是，还有这个原住民的意外事故啊，意外事故被什么石头砸到的？对。那这个部分，我自本席是处理过将近有十次的协调会。是。因为你那个东澳和平是没有错，有这些状况。是。那现在就是说，已经有的隧道什么观音隧道也开通了嘛？是。那个上一次也这个隧道的贯通典礼是。那个就整个
我是希望部长你能够深入一下这个状况，好不好？应该的，好，应该的。就是说这个对花东地区的公路哈啊，不宜轻言偏废了。是的，啊，那我现在要问，那中部横贯公路跟南部横贯公路啊，现在都还在抢通之中嘛？是。那中横公路是变道抢通，是啊，它那个主线道的恢复，算是我们交通委员会也有去会勘考察。啊，那个也要做重新再做一个评估了。是是是。就我是希望说，你这个交通的政策哈，不是那种说大的建设不做，现有的建设你能够修复的啊，像中横公路是到我们原住民地区嘛，那后山那边还有梨山、嘉阳、环山，啊，那我们公安局那边又在弄这个梨山宾馆，要恢复它的昔日的这个，这是公安局委托山山国家风景区管理处把这个梨山宾馆这个委托给。这个别的这个来经营嘛，啊，那是事实上你公安局是在推动整个原住民的观光的一个振兴。那我们梨山地区那边是因为那个道路不通，所以只好走宜兰那边的那条公路，所以我觉得要重新评估啦。没错。那目前我们交通部的政策呢，中横公路的主线啊没有办法恢复，但是我们现在还是不能放弃那个变道抢通。对，我想既有道路的强化跟管理啊，这个一定是我们要去先做好。对，南横公路呢，南横公路已经说要通车，从前年讲到现在一直也没通车啊，那就是因为狮岩垭口那一段啊，狮岩垭口就差那一段，如果把那段修复的话呢，从高雄可以通到台东的海端乡来，对不对？南横公路跟中横公路我觉得都是我们交通部公路总局的骄傲了，所以那些路好不要轻言偏废，好不好？而且那个是跟我们原住民地区的产业观光息息相关的路，啊，不要你还没上任之前啊，你就说苏澳到东澳那一段可能就不做了。没有，没有对个案有这样的说明。好，我部长，我是希望就是说，你当然有你的理念，啊，当你部长的一个理念哈，就是针对我们交通的政策怎么做。但是交通的政策，大家想想看，东西向的什么快速道路，哈。国道四号、五号、六号全通了，但是我们原住民呢，啊，中横公路、南横公路到现在还没通，啊，所以我是希望，都能够用心在我们，偏乡地区哈，原住民地区的这个道路的这个系统，好不好？了解。因为有道路才会有观光嘛，啊，有道路才有观光，否则我们今天谈观光，谈个屁用啊！啊，中横我们要废掉了，啊，南横公路也不做了，那我们谈什么？沿乡地区的观光，啊，这个会我们扼杀我们原住民的产业，还有它的观光的一个发展，啊，所以要拜托多花一点心哈，是，又花一点经费啊，照顾到我们偏乡啊这些中横、南横，我们还是要继续做了，是，啊，那个再来请教一下局长哈，局长那个你们现在这个原住民还有一个观光这个推动委员会吧？是的，现在已经召开过几次？据我所知，应该七次了。有七次，有没有什么重大的成就没有？召开过七次，对沿乡地区的观光有没有什么重大的这个成就？事实上，我们一直在推动部落观光，所以现在在这个陆客观光那个部分，我们有一个专案的额度。那个陆客观光，那个行销部落，那个没什么。对，我现在就谈一个了哈。嗯，是。茂林国家风景区管理处，他们这个茂林那边就有一个紫斑蝶嘛。是。那紫斑蝶的话，本来我是想提一个案，就这个茂林的这个紫斑蝶，他们是想说这个怎么样去复育，然后让它能够跟墨西哥的有一个州的帝王蝶哈，是能够结成一个姐妹乡。是的，我现在也在请外交部的拉丁美洲师来帮忙协调一下，因为他们这个蝴蝶是全世界唯一仅有的一种蝴蝶是跟墨西哥是一样的，所以茂林区的区长呢，他是希望说能够跟墨西哥的来缔结姐妹。我是希望局长你能够来帮忙一下好不好？这件事情。这个事情我们一直努力的在推动当中，我们希望让这个茂林的紫斑蝶将来可以来国际化。好，这个到时候我会提一个案了，好，提一个案在原住民地区观光推动委员会，也希望局长呢能够把这个七次以来啊你们所讨论的提案有什么重大的成果成就啊提供给本协好不好？好的，我们来整理，谢谢。好吧，好，谢谢。好，谢谢委员。我们接着请钟嘉宾委员质询。
主席、各位与会的先进委员、在场的机关首长官员、列席的包括媒体的同仁跟工作伙伴，大家午安。那有请贺陈部长和我们的航政司的陈司长、观光局的谢局长跟民航局的林局长一块上了，省得你们走来走去。好，请贺陈部长。好，钟委员好，部长好，谢局长好，请教一下哈，陈司长，如果是游乐设施、水上乐园，是不是归观光局管？如果是民营游乐区的话，是我们督导。如果是水上机场，是归谁管？那如果是桃园机场，是归谁管？那如果是这个机场，是归谁管？这是水上乐园，还是航运码头，还是水上机场，还是桃园机场？目前我在网络上看到网友在传这个事情，在问我这个问题：这是水上乐园还是水上机场？是不是请部长指定哪一位？30秒，好不好？我想是就说明一下。先请航政司说明好了。是委员好，这个照片应该是第二行下陶机第二行下的美食街 B2。是，那现在发生什么状况？因为早上的时雨量哈达到80公里，那两个小时大概就下了160公里，超过一般的设计，所以造成那个普星溪的这个漫过那个涵管，所以水就溢出来了。那目前已经有积极在处理，调派这个大型的抽水机，预计大概下午4点前可以处理好。好，谢谢。我想这个情况积习已久啊，就拜托部长。您上任后，桃园机场的事情要好好的解决，好不好？谢谢。一定，谢谢。好，接下来我正式的质询内容呢，还是要肯定一下部长哈，因为我们看到《天下》杂志这么形容啊，贺陈旦准部长有多应景。他说要把焦点从过去开发为主的思维拉回来，并且增加交通的管理，不是只做交通的供给哈，不必要建设绝对不要做。部长，你是不是这样说的？是。其实某个程度我也是肯定的。但是我们地方在发展观光，我们今天谈的是观光，我们到国外观光需要交通，国外到本国观光也需要交通。过去交通部所管的台铁呢，它增设了一个普优码，从我们屏东发车，潮州发车到台北只要4个小时。屏东的乡亲听到了很开心，以为早上要去台北办事可以坐普优码去。后来你知道台铁是怎么搞的吗？它是早上只有一天只有一班，早上从台北发车，下午从潮州发车。我问一下台铁，他说普优码呢不是考量到屏东乡亲到台北的方便而已，要提供屏东以外的观光客坐普优码到屏东观光。部长，你觉得这样的思维合理吗？我想都有它的意义啦。对，都有它的意义。其实我也没有说完全反对，只是班次太早，屏东也希望便捷的交通带来观光客。但是你接下来看一下哈，我们高铁设置以来啊，我们从一开始呢没有台北站，只有板桥站，板桥到左营。后来台北站好了之后，地下化完成之后，就台北开到左营。这当中呢，有停了这个桃园、苗栗、台中、嘉义跟台南。那未来呢，还会增加到高雄。高雄地下化立体完成之后会高雄。但在这之间呢，最近我们看到了，在不久前新竹、彰化跟云林都设站了，都设站了。未来呢，始发站还要放到南港，从7月开始要放到南港。那我们来看一下。新竹的总人口数、云林的总人口数、嘉义的总人口数跟屏东的总人口数，屏东人不禁会问啊，高铁一开始就没有规划屏东，后来这三个新设的站，它的通勤人口跟人口、生活圈人口都没有屏东多，为什么独漏屏东？当然我们去解释很多，因为我们来看看台铁，台铁呢过去始发站从松山机场呢改了之后呢，现在呢在高雄也有机场，高雄机场要配合高铁，把高雄机场移到潮州。屏东是因为高雄机场移到潮州，我们才多了一个从潮州发车的可以直达台北的普优码。我想呢，这也要感谢中央的支持。那我接下来看一下高铁啊，高铁过去在高雄啊，高铁要南进，它要到达高雄，我们交通部中央花了多少钱哦？单单是这个为了配合高铁，高雄车站。他应该要高铁跟台铁要能够共同使用啊，他把机场迁到屏东，带动了我们屏东的高架化，花了这些150多亿，左营地区的铁路地下化花了100亿，台铁捷运化也是为了配合高铁，始发站是高雄，高铁铁路地下化延伸到凤山，加起来就1000亿，单单是高雄人能够从高雄站坐车到台北，中央就投资了1000亿，更不要说高雄新站花了200亿。部长，我想请教一下，如果今天
从高雄把高铁拉到我们屏东，不要说到岛潮州了，新开一条路线要不要300亿？够不够？300亿？我没有办法马上回答这件事情，因为这个其实中间可能有些结构的问题。不过论那个长度，应该也许这个经费是够的。好，但是我一直记得你的话，国家呢财政不见得很好，有没有其他用管理可以替代开发的方式？就有人建议了，叫做台铁跟高铁共轨。共轨怎么共轨呢？宽轨跟窄轨共一个路线，那用不同的营运单位共用一条路线。这个在日本的北海道的新干线跟它的再来线就是这么做。共轨的效益是多少呢？共轨的效益有人评估啊，如果是用新开的路线，大概要340亿；如果用共轨的话，不要另开路线，用台铁的共轨只要40亿。请问这是不是符合部长所说的用管理来取代新的开发？我想相对来说是这个方向没有好。可是呢，我发现呢，我从台铁那边得到的资讯，他们今天高铁跟台铁没有来。我告诉你一件事情，台铁说，哎，这个不太乐观。他说我们台铁跟高铁啊有牵制啊，电力系统不同，车种不同，时速不同，动力结构不同，耗制也不一样。所以台铁说我5个车种啊，我就管得2266了。266是我说的哈，再加上一个高铁，用我同样的轨道空间，那我怎么管理啊？我要告诉部长啊，从我开始接触高铁跟台铁的议题来，交通部这一对兄弟啊，始终没有哪一天和好过。所以我希望说，部长回去，我最后呢，再借用一分钟讲一件事情哈。你们如果真的要用管理代替开发，请部长好好解决。如果你真的要透过管理，高铁跟台铁的心结要好好处理。我在里面告诉你一件事情，单单你看看，我们常常搭高铁，用屏东只有屏东的委员要透过高铁接驳到屏东，你看看我们怎么对付从高铁要转车到屏东的。我要是2点半2点到的话，台铁2点01分开往屏东；我要是3点到的话，他3点01分区间车开到屏东；我要是4点到的话，他4点整举光号，我跟他挥手再见。如果是我是5点到的话呢，我有3分钟的时间可以跑过去。最要命的是，如果我是6点到的话，6点的这班自强号，它不是过境哦，它是在新左营站始发站，它连开车的时候多等个5分钟，让高铁的旅客转过去，台铁都不等的。我没有要求台铁要配合这个时间，因为台铁不是只有服务高铁的转驳旅客。但我要点出一件事情，如果说部长你要透过管理来取代开发，那么您辖下的这些各个部门之间一定要有共识，一定要有一个一致心，好不好？我们要有改班次哦，不要误会了，我们要有改班次哦。我曾经多次达阵1分钟就转播成功了，那是因为我现在还年轻。好，拜托一下体谅老人家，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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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我们体谅屏东，所以多给你的礼不止1分钟。好，接下来我们请徐永明委员质询。很好，还是要请这个部长哈，好，还有这个，请贺成部长。对，我想还要请民用航空局局长哈，请林局长。对，好，徐委员好，部长好哈，这个部长辛苦，刚开会回来哈。不过今天就发生一个，我想全台湾民众现在都很关心的事情哈，这个就是机场好淹水哈，不知道部长中午休息的时候，这个交通部有没有开紧急会议？因为有几个问题哦，我想台湾民众现在很关心，到底我们的机场现在是开放的，可以使用吗？是不是航班还是继续进行，还是航班要停？我想这个事情是航班并没有影响，航班没有影响，抢救事情我们正在进行。啊，可是现在民众遇到问题是进不去啊，因为外面的道路它是有一些影响，但是现在航班本身还没有这个做任何的改变。部长，现在情况是这样，机场跑道可能没受到影响，啊，可是民众如果进不去、出不来，那你航班还要继续吗？我是说这是使用者的问题。我们正在工程上想办法调最多的机械来赶快排除它这个积水的问题了。好，我这照片是1小时前的，从交通部的评估，什么时候我们机场不是？飞机可以通，而是人跟车可以进得去或出得来，能不能给一个明确的数字？我想所有的民众如果下午要搭飞机的，如果要去接机的，他们现在最关心的问题是他车子可不可以开过去啊？我请洪政司马上说一下。是，报委员，现在
那个航厦南北路那边有淹水，预计四点是可以用大型这个抽水机把它抽完。下午四点，下午四点应该是可以通。那现在到四点的飞机是台四线这个替代道路在苏岛连外。目前状况是这样子。所以现在如果要搭飞机，进得了机场吗？目前应该是可以从那个替代路线过去。嗯哼，好，所以现在机场还是可以运作。是是是。好，那部长，我想知道，我知道你才刚上台没几天，好，也出去开会，可是台湾民众会一定会问一个问题，说我们最重要的机场，国家的门面，哦，过去马政府花了非常多的钱心力，一直在讲说这个评比第几名，为什么会发生这样的事情？除了天灾，我当然知道，我这边有资料，雨量是很高了，好，这个整个地区桃园地区都在前几名，好，那可是原始的设计没有考虑到这一点吗？我想一般的道路没有设计到这么高的这个集中雨量了。我知道机场跑道本身没有问题了，好，我们只是想问说，那当时设计这些道路的时候，看这个实在是很难想象哈，一个国际机场淹成这样。这是外面的这个联络道路，我知道这个道路当初设计是没有到那么高的时域标准，嗯，何况现在这个极端气候，其实它是会不断的加剧的，嗯，我们并不是说要民众忍耐这件事情，但是我们尽量来抢救。可是原来的设计确实没有办法去预见这么高的集中雨量。好，那未来有改善的空间吗？我想我们在这些地方慢慢就会累积，在它的这个排水的一些安排上面，以及就近来配置大型的这个抽水的机具，这个上面我们继续来努力。对，部长，就诚如我前面讲，我不是希望用这机会来谴责你，因为你才刚上台没多久。好，可是我一直说，台湾的这些建设，过去的政府花这么多钱，好，我们看室内的。这个实在是惨不忍睹。好，过去你本来建立的这个绩效美名，哦，今天晚上国际新闻一定是播这个啊，所有来台旅客一定会问一个问题，说那到底机场通不通？哦，可不可以使用？哦，这某种程度也会重创这个部长，你去 APEC 开的会主要是为了观光嘛？是，这也会重创我们的观光形象。不，我们当然一定要强调目前航班。以及接下来的时间都保持正常运作了，这个部分属于地下的一些设施，我们当然尽量应该来赶快。我想交通部应该有考量到，就是说我们不只是飞机能不能起降的问题，还有他们起降是不是安全的问题。是，重要的是我们的旅客要能进得去。是，那我们现在很高兴部长你宣示说可以进得去，可是你知道民众看这些图片以后会有个疑虑，是说啊，如果我到那边进不去怎么办？好，机场有没有在外面有接驳的这个班车，或者是一些临时的措施，可以让民众把车子停在安全的地方，然后他可以把不论是要入境的或出境的，可以把它接运出来。我想眼前应该是尽量告知，我们可以用替代路线，大家正常进出、正常使用。那替代路线现在已经塞车嘛？对，至于说这个现场的这一些积水的状况，我们也赶快说明什么时候可以处理完毕。这两样都说明清楚以后，大家看见图片上的恐慌可能就会减少。对，那部长其实很重要，你讲的话现在很重要，因为大家现在看到的都只是图片，所以什么时候？你刚才讲下午四点嘛？好，这个时候是不是把现有的通往机场道路的积水把它抽除完毕？抽除掉。那机场内部的嘞？机场内部的function它的功能？地下街的部分是。那它停电的部分是只有地下街停电吗？其他的部分有没有停电？目前是 T2， 因为它有淹水，所以怕这个电路系统会影响漏电，所以电全部关掉了。安全的部分就是说有部分的电把它停掉，可是那个通关这一部分的设施的电还是维持的。那这一部分淹水大概下午三点前应该是可以处理的。那其实我们跟进部会担心会不会有安全的问题啊？这个时候我们会特别注意安全的。我觉得这是一个不幸的事情啊。好，当然就是说天灾，好，因为雨量实在太大，我们这边看到，好，普星、芦竹、观音都到164、165左右。好，可是部长，这影响还是蛮大的。是，对不起，我本来要问的这个，好，我只问一下部长，为什么我们的双边会谈里面，我们知道 APEC 美国是很重要的成员国，我们在每次国际会议里面其实都很关心的是有没有跟美国做双边会谈。在你的报告里面，我没有看到这部分，是我们来不及呢，没有安排呢，还是怎样？
其实多方面都有在接触了，那最后是没有来得及安排跟美国，所以跟美国这边没有进行双边会谈就对了。我们但是有，因为他离座位只有隔两个，所以我们其实跟他这些工作上面都有说有非正式的互动就对了。对的，对的，对的。部长真的很辛苦，我希望你质询之后，我的建议啊，部长如果能亲自到桃园机场啊去视察一下，我想可以稳定民心啊，也可以增加政府人民对政府的支持。好，谢谢，了解，了解，谢谢。好，我们接着请王惠美委员质询。主席有请部长。部长，你要请幕僚随时掌控桃机的状况啊。好，部长。好，王委员好。你这次这 APEC， 你在出发之前啊，你有曾经讲过啊，针对马来西亚、泰国、印尼跟菲律宾啊，你们这个部分会跟他们来做相关的一些研商。那这一次的结果到底有哪一些？有没有结果？最主要大概是在菲律宾和泰国方面，因为有正式的双边会谈，所以大家都互动的比较完整一点。那这个马来西亚这边，因为他是当地的大使，他对于这个观光业务也只是部分了解，所以我们跟他是比较是寒暄的性质多。那么关于泰国和菲律宾的部分呢，最主要是大概大家通通达成，我们想办法对于远距来台来东亚这些地方呢，做这个叫做一程两目标的这样的一个共同行销，在航空方面跟这个我们的加油啦，因为我觉得我们现在哦，虽然你们很想南下，但是我觉得很多的配套并没有完成哦。那这些东南亚国家如果一并来到台湾的话，你后续的一些友善的一些空间够不够？好，包括这些不同语言的，我们的设备做了没？还有我们的导览人员够不够？我希望这个部分你再继续去加强。是的，是的。那在这个部分的话，我要再请教一下，我们最近陆客来台的人数到底有没有很大的一个变化？最近有连续慢慢减少，那么慢慢在减少。大概团客大概可能一个月减少多少？20%。起码20%，我们的基层的这一些业界就已经叫得哇哇叫了。那你如何来补足这一区块？而且本席认为应该最严峻的时候还没有开始哦。我们所以才会赶快希望能够来开拓客源呐、啊，把这样子您刚刚所担心的状况能够分散，同时也使新的这一些游客呢来体会更多台湾的一些不同角落。那我们希望我们的配套也要加强，因为再来，我希望你们横向的联系，因为我们现在台湾针对这些东南亚国家，并没有哪一个学校有完整的语言教育。那没有完整的一个语言教育的话，在这个之前，我希望你们多重用一些外籍的这个所谓的我们的这个啊新住民，让他们能够来做相关的一个观光的一个训练，来补足这个缺口哈。100%，对对对，完全同意。刚才招委也有做这样建议。好，再来的话就是有关于啊，我看我们的这个亚太地区啊，这几年来啊，对于廉价航空啊，发展的速度非常的快。那廉价航空呢，台湾到底准备好了没？我们打算怎么样来因应？要不要说明一下？这个可能是我们民航局比较清楚，是不是？请民航局局长给您做。尽速哈，时间有限哦。廉价航空的话，目前台湾有20家，那市场市占比就是大概12%，越来越大嘛，应该比例越来越大嘛。但是跟亚太地区来比，亚太地区的市占率是25%左右。好，所以它势必是会越来越大。本席再提醒你一下，有关于我们现在你们在规划第四航厦，你们是要打算用临时性的？我觉得钱花在刀口上。毕竟这个东西是发展是会越来越快，如何把我们第四航厦的规划配合我们联合航空、廉价航空起来，变成让它一个快速进出的一个区块？因为会来做廉价的，它就是要速度要快，那可能就是一些年轻的族群。那如何能够把我们第四航空在你们原本规划你们要做所谓的临时性的一个状况，我们能够用比较合经济的把它规划做未来联合航空的这个一个起落的地方，因为需求性是不一样的，可以往这方面去规划吗？是，目前桃机是有这个规划，朝这个方向在推动。对，这样才不会浪费。而且它的第四航厦可能就是会有把引进一些智慧型的设施，比方说这个自动报到的这个行李或者是柜台。让它速度更快，那我想我们这个部分的就会能够让更多的这个游客来满足这样的一个需求。再来，我再问一下那个部长。那个陆港啊，他有这个观光三轮车，你坐过吗？没有。
没有啊。好，那我可不可以邀请部长有空来鹿港坐坐三轮车看看，来了解一下鹿港的一个文化观光哈。是的。好，那现在就出现了一个问题了哈，我们现在的电动三轮车啊，好像没有所谓的路权，对不对？那现在呢，我们又一国多制，像在云林地区啊，他们呢制定了一个自治条例，所以呢他们的电动车可以上路。那在彰化县呢，我们县长说，因为呢你们没有开放路权，所以彰化县连自治条例都不能做。可是呢在台南，台南说不用，你们就可以上了。同样一个电动车，三轮以上的电动车，却是这么不同的一个方向。我们部里面能不能做一个统筹的规划，不要让这些县市政府自行去解读。那每个政府做出来的东西都不一样，好像也很怪异耶。这个部分可不可以请简单的说明一下？好，我是不是请我们路政司副司长跟您做说明？因为电动三轮车现在在有开放，它是以他们当地的一个观光游戏器材的方式去开放。不过这个地方有立委各地方有反映，他们各地区可能都有类似。那它到底可不可以上路？他们这如果是在划定的区域，比如他们的观光区域，他们就可以在那个区域内就可以去在正常的上路，但是不能。那像我们鹿港算不算观光区？我们现在是偏远地区啊，我们算不算观光区？鹿港地方可以把它划为观光区。那如果划，所以这是谁的职权？这是你们现在有授权给县市政府了吗？ 是地方政府是可以。所以现在是不是县市政府自行订条例，自定条例就可以了，对，自治条例它就可以了嘛。对，如果说真有问题的话，我们愿意一起来召开会议，把大家有这样需求一起找来。那我是会拜托你们把我们各县市一起统筹请进来，大家一起对相关的观光也好，或者剩下的一些自行车这个电动这个车子也好，做一个相关的规划，让各个县市能够统一标准，好不好？好，以上。好，谢谢王委员。我们接下来请罗志政委员质询。主席可麻烦请部长，还有我们公安局谢局长，请贺成部长、谢局长。好，罗委员好。哎，部长好，辛苦了哈。哪里？刚回国，马上要进行这样长时间的一个答询哈。啊，没有问题，您客气了。部长，你知道我们现在台湾是世界上最重要产游艇的大国。游艇、是吗？部长你不知道啊？部长，我们台湾是全世界第四大，80尺以上的生产量，是全世界第四大的游艇生产国。就好像我们曾经是世界上最大的一个太阳能生产国，可是我们自己使用太阳能是非常少的。而我们是世界前几名的游艇大国，可是我们游艇观光产业好像发展的规模太小了。对，局长，我们游艇产业是发展不起来，还是没有去发展？我只观光了这一块。我觉得相当程度，台湾很多这个适合做游艇港的地方都作为商港、渔港，那游艇港的空间是比较小的，是吗？哎，是的。那我问你，淡水河沿岸、基隆河沿岸，很多地方都可以做游艇码头的，现在不叫定海港啊，对不对？可是为什么没有去做规划？当然有跟地方政府有关了。可问题出现了，是没有想要发展，还是发展不起来？事实上这个部分我们是全力在推动发展。我想这个部分很多部分，需要跟这个县市政府一起来。就像我告诉你一件事情，台湾过去没有人想过台湾可以发展那么好的所谓冲浪的观光旅游，可经过高雄、经过南部、屏东不断发展之后，冲浪变成一个世界级很多人来冲浪的地方，很多年轻的外国人来这边台湾冲浪，因为过去我们不知道我们家这么大的潜力。同样的，游艇观光绝对是我们可以发展的地方。部长，这一块可不可以成为未来我们一个市政努力一个方向跟重点？绝对要。那么台湾的海或者山都是别人 眼中的这个财富。不过高报委员，我所了解的台湾其实对于水上可能还需要一种从文化上面去鼓吹，很多人对这个上面是有恐惧感的。没有没有，我跟你讲，部长，你有没有搭过游艇？我有搭过。台湾咯？上过一下下，上过一下下，上去下来，没有出海，没有出港，有出海一下下，只有出海一 下。部长，下次我要你搭，从大稻埕坐到淡水，让你看看台湾有多美。我知道，谢谢谢谢谢谢。你光是在淡水巴黎那一块绕一圈，一个小时下来，你会觉得我们不输啊。好，很多欧美国家的那个海上的水上的观光、啊。第二点就是可能也是一个文化因素，就是对于这些游艇的发展哦，应该把它当成说是一种
健康的休闲，而不是应该把它当成是一个财富上面的这些东西。没有错啊，可是部长，这计算诞生机的问题啊。所以我就是说，这些部分我们会来继续努力。谢谢部长，我跟你报告一下哈，我带了四梯的里长，我们板桥四梯的里长坐了四次的游艇，从我们板桥的华江码头坐到淡水，每个人回来，我做了问卷调查，每个人就是说台湾的水上观光绝对值得发展。这些都一辈子没做过，我们在台湾内部做水上的观光的游艇。了解，了解，了解，了解。我们的外国观光客到台湾来，晚上就只有夜市，当然夜市也是很重要，不能每天在夜市啊。没错，晚上总要有活动啊。是是 是, 是。年轻人可以到 pub， 我们像这种年纪也不可能到 pub 啊。晚上去哪？可以告诉我部长。除了吃饭之外，我们多一个观光。有一度这个淡水河的蓝色运，他们赔钱了、啊。对对 对, 对。新北市政府投资了11亿。它是方法错误，一个重要原因，局长你应该很清楚，码头的管理有问题，有码头才有卖游艇的可能性，租游艇的可能性，跟使用游艇的可能性。可它的码头被少数人独占了，没有码头就好像没有停车场一样，我有车没有用啊。没错，这一块中央要真的好好去修改相关的法令。社子岛附近，如果到处整片是码头的话，那本身就是一个美景哎。我们到圣地亚哥到很多地方去。光是在岸边看停的每一艘不同的游艇，就是一个观光的景点。了解，了解，了解。部长，你去过香港吗？是。维多利亚港白天好不好看？不怎么好看。不怎么好看啦、啊，它就只有卖夜间的景点。同样道理啊，那个观光是创造出来的。整个大台北地区在淡水河的河岸，如果能够创造夜间的灯光景点的话，也是一个吸引人的地方啊。没错。部长，如果你坐过那个游艇。从台北新北市一直到淡水去的话，你会发现我们的桥啊，灯光都没有特色。对，可以做的地方太多了。是，我在韩国住了半年，他们那个所谓汉江也不漂亮啊，沿路就只有灯光啊，桥做得很漂亮这样而已。可是很多人在坐船呢。部长，我们除了开拓客源之外，有一点要拜托您督导我们观光局开拓新的产品。对，观光产品。是多样，而未来游艇这一块绝对是可以发展的。是的，真的很丢脸的。我们世界最重要的游艇生产大国，就我们自己游艇产业发展不出来，不是很奇怪吗？是的，局长，我听说你们内部有些所谓游艇小组在规划这样的一个未来的政策，是不是？是的，因为现在最主要是很多这个游艇的这个席位不足，所以这个部分还需要再去努力。对嘛，就是码头不足，席位不足嘛。那现在很多跟香港并用嘛。可是我们要思考一下，还有些什么地方我们可以再努力的，包括跟地方政府合作。淡水河跟基隆河最大问题就是说，一边河岸高滩地是台北市政府，一边是新北市政府，然后中间是河川局，所以事权不一嘛。所以要发展这个观光当然是有问题的。新北市的淡水所谓的蓝色公路已经注定是一个失败了，花了11亿，可能我们中央也有补助，有没有补助？还是都是地方政府出的？啊，花了10亿，注定失败。最高一天一个航班只有10个人呢，太可惜了。所以部长，我们好好研究一下，我们在游艇观光这一块，国内的哦，还有夜晚上的游艇观光，我们好好发展这个产品。我真的很有信心，我们这一点一定可以成为一个很重要吸引的一个地方，好不好？好，谢谢，我们来。好，谢谢部长，谢谢主席。我们接着请刘兆豪委员。谢谢主席哈，今天除了部长辛苦以外，主席也很辛苦了。就我们各位请贺成部长，谢谢。请贺成部长。刘委员好。哎，部长好哈，部长辛苦了。哪里？部长，我想你在上任之前所接受的专访里面，你特别，其实你这个观念，我相信这个理念。大多数人是赞成的，就是说避免国家资源不必要的浪费嘛，哦，然后希望能够简单讲就是能够加强软体的建设，然后硬体的建设要当用则用嘛，哦，啊，不当用，简单的我这样应该没有解读你的想法哈，正确。但是你这个理念是大家都赞成哈，但是我这边的善意的提醒部长，谢谢哦，有时候我们这个理念可以稍微比现代的。一般大家的观念可以走前面一点点，但也不适合的走得太前面了，好不好？走太前面怕会怕又被
过度的解读，而且特别是有些地区有不一样的这样的背景。我举个例子来讲，这个日本的京都我相信是大家都知道，它是千年的古都，它为了要打造这个适合人徒步行走的都市的这样的概念，它具体要实现，它最热闹的地方，在河原町最热闹的地方，它从2005年开始这样的想法，一直到2015年才把这个想法给实现。他们在那最热闹的地方，把那四车道缩减为二车道了。大家部长如果有机会你去旅游可以看一下，那个几乎是京都最大概是最热闹的地方。不过他们其实就一个很简单的想法，他们认为说京都这个古都应该要让人行走大于开车啦，他认为说如果你要开车也避开这个路段，他把那个路段其实都让给行人。我要讲的是说他这样的概念是从2005年就有，但是他一直到10年后不断的沟通不断的宣导之后，在但那个工程很简单，把车道缩减大概不难，所以那个绝对不是技术上的问题，而是要获得大家认同的问题。所以2015年他才把这样的想法给实现。所以在这里也对部长做一个善意的一个提醒。谢谢谢谢。我们在面对，我相信部长很多观念我们是我们会支持，但是也善意提醒部长，这个观念不需要有时候要走得多快或走得多远，这件事情要三思啊。了解了解，完全了解。我想我举例来讲，我们今天讨论观光，本席今天我昨天下午到兰屿了，这个跟民政那个民航局比较有关系一点，那个谢局长你先请坐。昨天下午我到兰屿去，那昨天风和日丽，太阳很大，但是因为兰屿飞机起降的它的标准比较低，因为它受限于跑道落山风等等的关系，所以它起降的标准那个比较低啦，因为比较严格啦，应该说比较严格就对了。所以昨天整班早上的飞机都没有飞，一直到下午我坐的那班刚好就可以飞，就飞过去了。风和日丽，就今天昨天晚上又开始起大刮大风，那时候我就要担心今天早上第一班不知道可不可以回来，后来是风停了。就是说我们其实在讨论兰屿现在有非常大的观光客了，非常多的观光客。那我们一般的飞机，我想部长你有没有去过兰屿？有去过了。你几年前去的？大概4-5年前吧。四五年前。像我们飞兰屿现在的飞机就是德安航空嘛，就一般可以坐19个人，加驾驶员2个，大概就可以坐21个人。那我们一天就单趟就4班的飞机，那几乎像旺季是班班客满。那本席就在这里，就因为受限于这个机场条件的关系，所以它起降常常像六月天的，像昨天是6月，想不到还班次啊取消都蛮多班的。所以我们在讨论兰屿，其实我昨天我感触蛮深刻的啦。我觉得兰屿在兰屿乡涉及的居民，台东的乡亲大概5000多名，5000多位。那我觉得就是说我们台湾本岛真的是在政府的施政上真的有亏欠兰屿的地方。我们讨论的不只是观光，是它基本的生活这样的需求，就包括它医疗也包括交通。所以但部长今天我除了这边感慨以外，我其实我要具体要做一个建议。其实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在兰屿至少在旺季的时候，特别是从5月它开始进入4月份开始进入旅游的旺季，一直到9月这个时间，飞机我看如果局长去查，大概我看班班客满了。我们很多乡亲在兰屿在飞机场要候补3天呢，在台东的机场要候补3天才可以排得到班回去嘛。所以我们今天面对这些班机，它其实不只是在解决观光客的问题而已，而是在解决我们在地居民的一个基本需求。所以我具体的建议，完全同意。有没有？因为我们都假设离岛会亏损嘛，所以我们现在对离岛的航空公司，其实我们是政府用亏损补贴的方式请他来经营，但是在旺季的时候，事实上是班班客满了，几乎是班班客满。那我们有没有一个想法，就是说，至少在旺季的时候，我们可以再寻求第二家航空公司来飞台东跟离岛之间的航线？局长来回答一下，这个可能让你代替部长来回答一下。我想这个跟委员报告一下了，就是这个因为离岛这个偏远离岛这个航线是一个亏损补贴的一个经营，
所以在招标须知里面大概就是一家在飞航。好，当然过去的话有全球通这个来得到这个优先的、這個、没有我现在不讲这个，我这样说，旺季的时候你们有没有一个想法，就是说好，如果有第假设啦，我不知道有没有，因为、這個、假设有第二家，就是说因为我旺季我飞我是划算，你也政府也不一定要补贴我、啊、因为飞机来讲本身它就是一个高成本的一个服务嘛，所以基本上来讲在尖峰的时候需求比较大，这个东西大概就是运用加班的方式来处理了。第二家的话，他平常的话你没有这个需求，那你飞机也 idle 在那里，可能也是会造成很大的亏损。我期待啦，你可以更积极一点啦、哦、因为我现在不是针对特定的航空公司、哦、因为我知道其实有其他航空公司在申请其他的航线的这种小飞机啦。我知道有在其他公司、那个哦、那个在部里也同意那个、哦啊、对，我要不是针对这家公司，我是想说在有没有这样的，你们有没有这样的想法，就这样可以去试看看。我不知道行得通行不通嘛、啊、不然也许航空公司他愿意做这件事情、啊、在这是第一个、哦、然后第二个，然后部长是 我现在也要来请你来协助解决一件事情、啊哦、我们现在台东跟蓝屿绿岛之间，我们的无论是飞机也好，或者是这个船只也好，航线船舶也好，因为它现在它有两个任务嘛，第一个就是返乡的需求嘛，第一个返乡的需求，第二个就是观光客的需求嘛。那长期以来，在特别是在旺季的时候，这部分因为观光客的需求会排挤到返乡人的需求，是那在地的居民一直想有一个很基本的一个要求，希望在无论是船舶也好，或者是航空机也好，能够在每一个班次来保留一定的比例给返乡的人来做这样的一个需求了。我的了解应该是寄存的啦，只是这个比例和它的优惠是不是没有。因为我想这个公权力要介入，为什么？因为你们没有讲。我举个最简单的例子，因为现在进入旺季之后，我举例来讲哈。台东蓝屿有保留给每一班次大概我如果没记错是三名啊，给三名，但那个没有，但他们随时航空公司都可以取消了，因为现在是进入旺季了，航空公司都可以取消。好，他们本来是有保留三名给三名，他们保留三名会什么给需求，比如看病的，或者是公务需求的，好，比如说公务员要来。啊，公务需求的啊，看病，我觉得这个合理嘛，哦，看病的，哦，或者公务需求的，他有保留，但是他们可以，至少我知道，在这两个礼拜被取消的几率是很大的。他们地方政府没有办法，地方政府没有办法来跟航空公司来讨论这件事情，唯有民航局，你透过行政的方法等等来居中协调，好不好，局长？这一部分我们会居中来协调，好，也包括那个另外航政司长是不是？那船舶的部分，跟委员报告，船舶部分因为容量目前是比较大了，所以并没有这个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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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机制，不过委员提的司长，这样你讲的都你讲的现在是坦白讲是，也不怪你了，因为你们都在台北也没有办法是这样，我讲的这个都是我昨天在。蓝屿地方的乡亲跟乡公所向我反映的，因为在我特别是在讲旺季的时候了，昨天坦白讲飞机没有飞，那个浪很大，但是没有其他选择，大家只好坐船舶来往返那个蓝屿嘛，那事实上还是很多，因为还是观光客为主，那很多返乡的这样的需求的人，实际上他有可能是因为这样被排挤。我们当然欢迎观光客、旅客来到蓝屿了，我们都很欢迎啊。但是我们期待政府要一些作为，让返乡的需求，他不因为这个观光客，然后他被排挤嘛。是我们会来协调。你要协调，你要居中协调这件事情、啊、好，好不好？我给你，我想大家也刚。过去的就不要去讲，我们讲现在，也许你第一次知道这样的一个需求，我们期待那个民航局局长林局长哈，还有我们航政司司长来协助部长来处理这件事情，好不好？好，部长，我最后再一点时间再来请教哈，就是说，我们这个端午节这个东部铁路实名制，报纸上登半个小时后就全部都是
就票都售完了嘛，我相信这个是一个示范了哈。本席在这里具体的要求，好，你这件事情，次长部分好像是王国才正次来负责铁路的部分嘛，好吧？我想说，请你用最快的时间来责成次长，要来叫要召开相关的啊铁路局啊，当然跟铁路局有关系，来是来第一个针对这一次的实名制的售票。好，他的德跟师有该改进的地方，因为我们要因应哪一个？因应中即将到来的中秋节，没错，而且不只是中秋节，其实如果我们这个制度都设立好，在暑假的连续，暑假的周日、周六都周六、周日都可以来常态化可以来做这些，但至少是中秋节，我们是可以想象，可以预测它是即将到来的连续假期嘛，好不好？我们去期待，本席在外面都一再我说的我是肯定。部长在这一次虽然说这里面还是很多缺失有待改进，但是本席是肯定你听到东部居民的这样的需求，然后可以马上去做这件事情。但我们期待透过这次的示范，我们把相关的缺失要改进过来，然后再来做一个更大的适用范围，一定常态化，一定。好，我们该我们朝这个方向努力。好，谢谢部长，谢谢。我们接着请吴志扬委员，吴志扬委员不在场，卢秀燕委员，卢秀燕委员不在场，请蒋乃馨委员不在场，请徐正伟委员不在场，请黄昭顺委员不在场，请陈明文委员不在场，请赖世宝委员不在场，请张立善委员不在场，请何新存委员不在场，请赖瑞龙委员不在场，请蒋万安委员不在场，请周成秀霞委员不在场，请吕玉玲委员不在场，请姚文智委员不在场，请陈赖淑梅委员不在场，请 Glatz Yotaka 委员不在场，请蔡依瑜委员不在场，请陈一杰委员不在场，请罗明才委员不在场，请李红军委员不在场，请李艳秀委员不在场，请徐国勇委员不在场，请江启程委员不在场，请邱志伟委员不在场。好，针对今天的会议做如下的决定：第一，报告及询答完毕；第二，委员于执行中要求提供相关书面资料或未及答复部分，请交通部及相关单位尽速以书面答复。散会。